平均是为0.75
用再更大规了，位置这样，对吧？圆心一点的，半径一点的。所以你利用所有的定理，都是要来决定点的位置。所以点只有你给我的点，或者加。所以怎么定那个点，怎么决定那个点，你给我的，或者找你有兴趣来了解为什么的比较。所以我们要记住这个核心哦，尺规作图的核心在哪里？你要下手画的时候的点在哪里？下笔的那个点在哪里？点到哪里？所以尺规做的。那刻度一定说没有刻度的尺吗？哪有谁说没有刻度的尺？可以呀、刻度可以呀、你用得到吗？你真的把握这个线段就是你刻度上的线段吗？的那个刻度吗？你用不到呢。所以不是说你不能用有刻度的尺，不是，而是你的刻度根本不够用。所以严格来讲说，不需要有刻度的尺，而不是说不能有刻度的尺。你要多长，不是靠你的线那个尺去量的，你是靠什么？圆规，对吧？因为就是理论上它是精准的话，它就把长度量给你了。所以我们再重新讲一遍哦，不是不能有刻度的尺，而是就算有刻度你也用不上，这样。啊无你看你用，你哪里用刻度的时候，你看有准。真的有对到吗？还有更细的尺给你吗？对吧？但咱咧学物件咧，都唔是安尼哦，足奇怪。我古早时我嘛是安尼学呢，直尺不能有刻度。我嘛想拢无。你说直尺不能有刻度，可是我等下我顶个咧话拢有刻度的锤，我说袂使哦。老师嘛甲我讲，就是不可以有刻度。安尼有感觉哈？教授可不可以举一个例子？你随便问。随便问。哎。像比如说我们要画这个线段的比如说假设画这个线段的中垂线好了，对，那我们尺规作图方法是说，分别以这两个点为圆心。当然，免急。中垂线嘛，对吧？对，线段中垂线。先用手画哦，不要一开始就用尺，用圆规尺的，应该在中间，对吧？对。这先讲好线嘛，又要垂直，对吧？对。那中间又要垂直，我怎么弄？这一点我去哪里找？这一点我要再画的这一点的这一点要在哪里找？对吧？但是我知道对称的话就有，对称的话就有，所以我可以利用对称找出这个点跟这个点。对称只要对称就好，你要这种对称也可以。你要菱形的对称也可以，
量啊，开始此规作图杀来，开始画安尼。但是你咧讲对称这些物件，因为你还是要决定这个点在哪里嘛。所以最简单的就是菱形，你加微解，你加微解，对，迄就是啊。我会记课本是对折咧教的，就故意紧啊，就是他在讲说中垂线还没有进入尺规作图的时候，他就真的就对折现场示范给学生。这么一个更麻烦的就是吼，对折跟尺规作图的差异在哪里？折纸跟尺规作图的差异在哪里？折纸跟等一下，慢慢来。你家己摕一张纸，随便拿一张纸，你一张纸随便。好，这好嘿。好，你看好。请你折这个对角线。你看，你要看那角，你要看那角呀？你感觉你有折得很准吗？好像也不太准哦，好像差一点哦。有差。有差哈、哦。所以你在折这个对角线的过程，其实你咪真正折对角线呢，你是准过尔呢。摸在到折，你看那个为什么没有？概念上也当了解。对，哎，我概念上也当了解啦哈，那无唔对啦哈。但是我这要跟你讲的是讲哦，啥啦无一定，这点你要放里搭，你这点放唔对伊，都唔对嘛。我放项是啥无？放过头去嘛唔对嘛。这点要放里搭，敢若一个可能尔咧，因为咱这点会当甲对尔。所以你有材料一对就对无？无可能，几率来讲等于零，对吧？所以咱咧讲折纸这段，你会当可以看到讲，它有这个性质。折纸起来告诉他说，它是一个对称的性质，就是这样子而已。而不是说折纸可以折出中垂线，理论上是不可能。啊，就简单嘛，你折这的话，你折看卖，无可能哦。你不管你外口折，你若甲认真甲放大甲看，哎，无对着迄个角一点零点。啊，在网络上嘛，有迄个用折纸3等份角，你唔知看过迄种有哦？你起码知影迄唔是3等份角啊吼，迄是准过尔，你知道？如果是正方形的话，那学生说，那我就把它的点，我甲你讲啊，正方形你是安怎对？你对看，我这2点要对吼，你也对看卖。你是比来比去，瞄来瞄去，转来转去，搁手伫遐摸伫遐迄落呢？你家认真看，敢毋真对无呢？搁来瞧者，毋知有对无？对袂着呢？咱计是咱对着啦，因为目睭看无啥会出来啊。啊，你搁安尼蒙安尼啊，个对着要甲拗落去啊，对无？无啦。所以靠折纸，不管你什么样，你个折纸拢毋是啦，拢假。啊，但是嘛是，咱咧尺规做图嘛，理论上对啦，真正讲嘛，你讲去空要去点要插去点哦，哪有可能？你嘛拢理论上啦，但是迄个理论我还当相信啦。就讲就真的是理论上我可以相信，因为它是真的可以对到怎么样的情况底下怎么样这样子嘛。啊，这边对的爱用安尼。
们也不用讲太多了哈，趁他没有声音的时候我们下课，这样好像不太对啊。这个还是老话一句啦哈，就是你们还是设法上去看影片比较实在啦，然后看影片啊，然后那个学习单好好的看一看，修改，或者是你像人咧讲啥，嘛无一定讲改好啦。从我这个礼拜天，我就会带一寡老师，好好来修理阮家己的学习单，对吧？这里到底哪里不好？为什么这个是不好？为什么这个写的人觉得不错了？为什么我觉得他还不好？我会讲我的道理，这样子，然后他的观点在哪里？有很多的观点都是你的语言语词，我都聚焦让学生进行思考不？你唯一的指导语是不该明确，但又不能够指出什么是什么，安尼这才是麻烦，你知道？我报你看，我就免讲啊。我搁要甲你报一个方向，互你想，但是搁袂该甲你讲迄伫搭，这上难呢。好，那我们就今天的研习就到这里结束了哈，谢谢各位啊，谢谢。